荆州是一座让我来了以后觉得很后怕的城市，为什么呢？我真的很害怕我们的年轻的新一代忘了这一座历史文化底蕴如此厚重的城市。当年关羽大意失了荆州，但是如今我们一定不要忘了荆州。那么接下来，今天红熙用一个视频把荆州给大家说清楚。余化九州，时有荆州。荆州建成历史长达3000多年，自公元前689年楚国建都晋南城，先后有6个朝代，34位帝王在此建都。从春秋吴国大夫伍子胥到明朝万历首辅张居正，从荆州走出去的宰相高达138位。这里是楚文化的发祥地。春秋战国时期，楚国在此创造了无数的传奇。楚庄王在这里3年不眠，一鸣惊人，演绎了饮马黄河、关马周江、问鼎中原的历史佳话。地方5000里，带甲100万。车千乘，骑万匹，素之10年。晋南城宫殿巍峨，城池富丽，车水马龙，人流如织，尽显当时的繁荣昌盛。楚文化呢，更是博大精深，孕育了世界上最早的水稻种植技术、古老的铁器制品、精美的漆器工艺、精湛的丝绸工艺、先进的青铜工艺，都在此大放异彩。惟草木之零落兮，孔美人之迟暮，以屈原的《楚辞》为代表的楚国文学引领时代的风骚，将浪漫主义发挥到了极致。如今的荆州依然值得我们关注和探访。它是我们湖北省宜京津经济圈核心城市，长江中游城市群重要成员，曾经冠绝全国的工业，如今又见当年雄风。它是全世界最大的冰箱生产基地之一，全国每100台冰箱就有15台产自荆州，平均生产1台冰箱仅需要3.5秒，这就是荆州的速度。造纸业全国第6，被称为华中地区的包装之都。它是全国淡水渔业第1市，近2000万亩的水产养殖面积，连续29年霸榜全国。它是全国投资热点城市。2024年的12月2日，再传捷报，荆州新城招商引资项目现场签约项目27个，签约总金额101亿。优良的营商环境成为了湖北省名副其实的标杆城市。时过境迁，沧海桑田，千里江陵一日还的诗篇依然吟咏着这座魅力古都。660万荆州儿女仍在续写着荆州麦黍剪成鹅，缫丝义军头绪多的劳动佳话。让我们共同期待荆州这一座帝王之都继续演绎着荆楚大地的绝美华章。记得点赞关注哦。